哎，老板，这只茶虫您怎么不教它呀？这只茶虫怎么教都不变颜色了，没用，迟早把它扔掉。这只不变颜色的茶虫名叫阿唐，出自一位茶虫大师之手。仅仅半成品的它，却也成了大师的风窑之作。在他出炉这天，大师的老伴突然病逝，和阿唐一起出炉的阿香滚落屋外，被一个毛贼偷走。大师心灰意冷，决定封锁灶堂，不再开窑。而阿唐作为风窑之作，就被茶馆老板收藏。谁料他是一个不会变色的家伙，受尽老板白眼。夜里茶馆打烊之后，所有的茶虫也放下一天的疲惫，开始细说今天的丰功伟业。账房先生公布大家被浇茶的次数，别人都是10遍8遍的，尤其是三足金蝉有20多遍，唯独阿唐1遍也没有。他表面一副破罐子破摔的模样，当别人打击嫌弃他时，他总能用阿 Q 精神敷衍自己。一天被刷几次茶水，这重要吗？我们不要以现在被刷了几次茶水来衡量自己的价值，不要这么庸俗，这么浅薄。我们要有理想。